请老爷公子来嘞！快抢下你好吧！好。哎，俺老爷还唔让去呀？老爷，老爷你好，俺也好，才是好。公子抢好，走。刘伯，啊，刘伯，啊，奉茶。哦。哎呀，爷我呀，不是按下去，俺儿子家人啊，俺做出堂公，手机才貌双全，嘿，错不一见咯，真是想闲下饭的用，哈哈！因为谁梦你看了想爱做色龙，俺冇办法我讲，俺也可算轮到部队，俺两个骗你哟。那天光都还不送来，这，公子抢错，好，老夫抢退好下。好，方便。很气乜人啊？秦腔唔对哟。对呀，土生头头，只得去一山，他买把事，我唔错啊。你今日已经传染了。好，来。公子抢用茶。爷儿，这家人何用爱他意？真冇想到，俺三世有幸，爷儿看俺按游戏，想俺做色龙，来，向俺彩礼参拜。这。啊，公子抢义，哎抢义，也得头做俺做一拜呀。抢义。老爷，也给你唔系变公子啊！好，更加想办法，也给你呐，唔系好人呢。快咯！全是要刘福的西农村。哎，爷儿，公子对不起，老夫的糊涂，忙有抢高到故乡尊名啊！做满一毛一地，让一个冇关嘞。俺出了蔬菜哟，得三把生癌，俺相助命通引成手把毛。啊！农夫啊，对不起，俺个事情，做俺个事情，马上干了欺负你，俺已经不给死到东非干。这，公子，不，朱太阳，今天的事情非常的无非呀。我本来想强引郭富前来下对联，所以吩咐刘福到土县后去抢了边公子，随地这个蠢材，想将朱太阳抢过来十分破看。我以你赔罪了。啊！没抢我呀，还想抢别人呀？错，我抢唔错你了，对不起了。嘿，人家家人，既然冇人去讲，向我来边做事咯，我真冇来啦。唉，那家人搞错了，生理生言啊，还谈不到婚姻的时候啊。呸！还忙生言，你唔是想我骗我？错不认，我已经见过人嘅模样嘞，哈！向你喂，唔是做个装糊涂，听喂，我一拜你，我父欠我一欠你，也门前事，你唔答应，要答应。我俩讲，我今夜派人派华侨来。马上我讲过门，你那没时间，我莫怪我
反面魔情。嘿，朱太阳，朱太阳。小姐只是混过去呀，你啊，你那个有冇个身穿两刀，还来这里用板枪哦，你小姐，父亲，为什么我要安不呢？我的命安苦啊！老爷，俺讲接想办法。这有福啊！天来五将相助同，出身六家红无穷。强归一梦一头说，明明你落点多。老爹，你还话一场本地，土生头头，只有几杀，他卖法师，阴阳茶师。把路灯都压太死。动作上马衣，总为此刻那张地啊！
去吧。我晓得。老爷，俺的吉祥嘛该唔敢夹去报干。哦，刘峰，PK 哈，PK 啊！啊，我很 PK，真是老糊涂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我来去啊！老妹呀，你几时转来呀？我手了好多位阿哥，你那边抢来个？冇，我面貌真似的哦，竟然手指心甘情愿，你个人做做乜个咯？心甘情愿，手指很样么？唔系，我咩心甘情愿，将表我飞去呀！太哥，你还有乜话好讲？老妹呀，总共阿哥用抢的啦，但是你冇想看那里，阿哥到底还忙拖不用呢？基本过咗以后，你就介意阿嫂嘞，咩懂我吗？太哥啊，婚姻太事是不能勉强，既然对方佢都冇愿意，你强人所难，岂不本人讲笑话的？我不管你。今暗部你去书房睡，我查了表，好好来解劝佢。如果佢愿意，你就落来同房。那还佢唔肯，我明天就要让佢送回家。你唔顶我脾气呀？希望用讲抢出去。哎，老妹，嘿，做我欠情话个麻烦，连拖都不用，再有事情。好，我上山去，来找太哥，喊其他个评评理啊嘞。对不起，姑娘，本人输强了，把头给你掀起。我让你掀啊！你怕羞是不？好啦，你希望用来谈，姑娘。虽然我来泰国，还数足相爱，不过我老佢无穷样，相信方才见，我老佢谈话，你咪要谈到，姑娘，唔啲人愿意，留我嘅兄长来做夫妻嘛。如果你愿意，我就请佢进来。让你同房发作，那係你唔願意，我明天就送你回家。唔知你願意還是唔願意？哦，既然你都冇願意，我唔敢勉強你。錯啦，已經啱咯。今日你就才是替了安歇啦。哎呀，向小姐表我回去，空間也過。今日我个多做了呀！三更夜半，外面嗰間危險，放心，
俺说你不用陪你睡啊，你唔是惊？啊，穷啊说哟！哎，你偏偏都还5年，难道你怕我不是吗？来，哎，凤冠拿去了，没了，没了凤，冠拿去了。没了。哎呀，你这人很个奇怪，骂人个衰木，唔是他衣服，好了，随便你了。哎呀，惨了，人叔叔不亲，我讲穷话同我说，唉，你还传出去，干不是成了笑话？哎，就算你出得了个间房，你敢出得太门系么？你还是乖乖，到了不用安全，有爱陪你，比较安全。来，冇啦，我冇拿起来，睡吧。哎呦，啊！你还男人，你好太脏！手机抢有命哦！讲，你还哪个人要把咱好当？这，哎，手机哟！可恨把我手啊竹筒啊，悲情中也哀愁。别那几个人就把风风，不能了来搞着人那哟。我问那年心中来是那残酷，我就那张说是你太忘我。不能管来采吃那对，你难判受太不对。手机，我係嘅讀書人，用把握唔地理法嘞。唔過，食材都出彩無奈，你仲係環境，希望手機原諒啊！事情也不能全怪于你，要不是我家兄长的阿伯，也唔会发生你看嘅事情。在嗰个人言可畏，万一传扬出去，对你对我都名誉唔好啊！所以，刚才讲，你男家唔傻，要是批了我兄长见地，佢勇敢要过你呀！哎呀，手機，何時唔知做多大，日日表嗌飛機呀！我爱表你回去，也是为容易的事情。不过，难保我的兄长唔会再多做一千二的麻烦啦。啊，我看你是好离开你的地方啊。你係嗌離開花田村，也唔過劉小姐拆了家族，也個會簽約嘅麻煩啦。卞公子啊，
也是我设计炖个莲子汤，你用了以后，我偷你落去书房去看啊。我唔要啊！也是我设计个一番好意，你就领吧。我唔啉。啊！你们变公子，老呀，勇士啊！啊！你黑毛啥？